粉丝。你这边呢？你少来，啊，那边少来，见风转舵。我是拍 MV 的。小马是马哥的粉丝，我是你的粉丝。那你有什么歌比较有名的？看着镜子里面的自己，挥之不去影子般的退迷，什么时候才能有奇迹？打一定的方向一定是往它的45度拉出去，我不会往旁边拉出去。就把鸭肉。你今天要煮什么？是鸭肉饭，然后还有炒青菜。好厉害哦！你煮什么？我煮牛腱花椰菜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子那么厉害？他牛腱长得超你要煮什么？他煮的牛腱花椰菜。好旺！那你们要煮什么？咸康力。我们要煮上海菜饭配年糕汤，韩式年糕。怎么可以这么没默契？好厉害哦！上海菜饭配年糕。到这个。我们要煮，我们现在要煮白饭，你先看一下，你先看一下。我们要煮白饭跟鸡胸肉跟跟这个青菜。对，感觉好像太营养哎。其实教练说那个蛋白质不够，这样子的水够吗？还是你要吃什么？你跟谁合伙？打他的火妈。对了，啊，终于。香肠配小黄瓜，荣获今天第1名。脸超肿，但也没办法。昨天晚上开始下雨，雨声一起来，我也跟着起来了。哦去。这个很强。但是，有人一觉到天亮，来访问一下这心情。谁一觉到天亮？我通常都是一觉到天亮。你没有听到雨声吗？哇，那你真的是凹豆麦。哇，你天生就适合来这里凹豆麦。然后套上绑鞋带，正常我们是直接就这样绕上。太厉害了吧！还能拿手机，太厉害了！跨越大树干，轻松过了，等腿过了，过，大家都好轻松。我们快要到出口了，其实根本没有录什么东西，因为真的太忙了，而且如果在很危险的地方边走边拍。真的超危险的，我现在这边稍微平缓一点，走平路不需要攀爬，所以大家还是要爬山看路哦。到底是有多开心啊？我每次出来都要来一段舞蹈，他们出来都很对，很开心，他们跳舞来的，恭喜恭喜！有开心吗？开心啊，开心啊！全程。